其实有一种方法可以让你的微波炉静音，这样你就不会在深夜吃零食时不小心吵醒你的家人咯。嘿，很体贴嘛，每个微波炉都有所不同，但以下是几种最常见的方法。寻找声音按钮，它可能很明显，只是我们大多数人都忽略了它。就是如果没有那个按钮的话，可以试着长按1或0，许多制造商偷偷在这些按钮中藏了这个秘密功能哟。停止和取消按钮也是，试着长按这两个按钮，如果这样还是没用，那你最好查一下你的说明书，可能藏有某个隐藏的按钮组合，可以停止那个恼人的哔哔声。如果你早就把说明书给扔了，别担心，在产品制造商的网站上应该会有电子版说明书。当你买新衣服时，纽扣上那个小方形织物的功能作用可能和你以为的不一样，它们不是让你用来修补任何可能出现的破洞，而且它们可能太小了，根本没办法拿来补洞。其实它是让你可以拿来测试不同的清洁产品，而不会不小心毁掉那件衣服。 MM 巧克力上的 M 代表创造这个巧克力的人的姓名首字母，他们的名字是弗雷斯特·马斯和布鲁斯·穆里。在马斯想到可以拿硬壳糖果包住美味的巧克力后，他和穆里组成了一个团队。穆里是好时巧克力董事长的儿子，他俩达成了一项协定，生产这款巧克力。真高兴他们这么做了，好吃。硬币并不总是有棱纹，过去他们是用金子做的，而骗子则会把硬币的边缘给刮掉，然后他们会收集刨下来的部分并将之卖掉，或者融化它们以做出一枚全新的硬币。这些棱纹是为了显示这个硬币是否曾被歹人毁坏过。这些棱纹至今仍然存在，但现在主要是传统的意涵而已。衬衫背后的环带源于水手，他们过去常常把衬衫挂在船上的钩子上，这个功能至今依然存在，因为当没有挂衣架时，它还是非常有用。墨镜并不总是在晴天使用，北极人最初发明墨镜是为了保护眼睛不受明亮的雪反射所影响。墨镜在12世纪的中国也非常流行，当时人们会戴着它们来掩饰自己的情绪，不让他人看到。注意到烤箱下面的柜子了吗？它其实不是用来存放锅碗瓢盆的哟。真的吗？它是在你准备好上菜之前为你保温的。而如果你用的是煤气炉，这个小隔间其实可能是一个叫做烧烤柜的东西。虽然名字听起来很奇怪，但这个隐藏的托盘非常方便，它可以用来将你的起司通心粉顶部烤成褐色的，让它表面隆起，美味可口。亨氏番茄酱包装顶部的小数字代表它是在哪一个生产线生产的。作为消费者，它对你没有任何实际意义，所以你完全可以忽略没差。公共厕所门下的缝隙超讨厌的，其设计目的是让人们在上厕所时感到不舒服，这样排队的人也会少一些，因为每个人都会想赶快完事离开。咖啡杯的底部有一个小凹槽，这样你洗完咖啡杯后就能轻松将水沥掉咯。它还可以让冷空气在杯子下方流动，这样当热饮倒入杯子时，杯子就不会因高温而裂开。几乎所有的钞票都有自己隐藏的秘密，看看美元钞票你就知道咯。一边的大圆圈字母告诉你它是在哪里印刷的，例如 L 表示它是在旧金山印刷的。嗯，有道理。当你把钞票翻过来看看上面的鹰，这有着另一个隐藏的秘密，它拿着13支箭和带有13片叶子的橄榄枝，这些代表了最初的13个州。你一直以来在路边咖啡摊打开那些糖包的方式都做错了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开呢？没关系了，你只需要从中间把它折断，而非从顶部把它撕开，这样你的手上就不会沾满糖粉，也不会把糖粉撒得到处都是咯。大多数锤子的顶部都有一个槽口，正好能把钉子给插进去，这是为了让钉子能更好地钉进墙里，而不会不小心砸到你的手指。我的手指超感激这个小功能的。很多牙签的一端都有凹槽，你可以把这个部分给折断，
这样你就有一个便利小架子可以用来放你的牙签，而不必把它放在肮脏的琉璃台上喽。不过肮脏的琉璃台就是另一回事了。汽水瓶长长的脖子是故意这样设计，让你可以握住那个部位的，这样你手上的热量就只会加热瓶身顶部那部分，而不会使整个饮料都变暖，这样你的冰凉饮料就能保冷更久喽。卷尺末端的那个小洞有一个超级实用的用途，它是用来把卷尺勾在钉子上的，这样你不需要使用另一只手也能轻松测量长度。下面的小洞则非常适合用来以铅笔标记标注点，而不需要抬起整个卷尺或记住那个标记位置。栗子饼干上的扇形边缘是为方便你可以用它来切起丝，这样你就能切出大小完美的起丝喽。这是今天的饼干数学课。手扶梯旁边的刷毛不是为了让你可以在搭手扶梯下楼时顺便擦鞋的，这是个超实用的安全性功能，可以避免你站得离边边太近导致衣服被夹住。厨房捡到的手柄和刀片的交汇处有一个奇怪的锯齿状开口，它有一个便利的功能，它可以有效地协助将香草的叶子从茎上取下，比如百里香和迷迭香，这样你就不需要手动地一片片摘下上面的叶子喽。而且它也可以用作开瓶器呢。购物车顶部折叠部分的环圈不仅仅是审美作用，它们的存在是为了给你额外的空间来挂装有轻物品的包包。对于面包和鸡蛋这类商品而言，这可是完美的放置位置，因为你肯定不希望你的面包和鸡蛋被其他商品的重量给压扁。双色橡皮擦有一个隐藏的功能，可惜它并不是像我们所以为的那样，一端是用来擦掉钢笔墨水的，有颜色的那一端通常是蓝色或灰色，是用来在较薄的纸张上擦掉铅笔痕迹的，因为这些纸对摩擦更敏感，也就是说当你用这端擦除错误时，纸张就比较不容易被撕裂。牙膏上的条纹是一种聪明的行销工具，它的发明可以追溯到1970年代，人们不仅想用牙膏来清洁口腔，他们也希望能用它来让自己的口气更加清新，于是某牙膏品牌在白色牙膏中混合了蓝色的条纹，表示它具有清洁牙齿和清新口气的双重作用。第三条是后来才添加的，代表对整个牙齿的健康控制，随便了。虽然纯白色牙膏也有同样的卫生效益，但制造商们至今仍在不断地增加牙膏中的条纹，因为这样才有销量。大多数针垫都附带着一个迷你版针垫，它不是为了外观可爱，而是为了让你放你目前正在使用的大头针，这样你就不会弄丢它，同时它也可以拿来当磨砺器。果汁盒顶部的那条缝是为了防止你在喝果汁时把果汁洒得到处都是，只要把缝给压平，让两边的边角凸出来，这样你就有两个新把手喽。你可以调整你的外带披萨盒，使它的大小更适合你。首先你得把披萨盒的顶部撕掉，然后撕掉中间折叠部分翘起的边角，然后你就可以把剩下的部分对折，这样就可以完美的存放你没吃完的披萨咯。条纹笔记本上的空白边缘不只是用来标示日期和编号的，它们最初可是有着保护作用的哟。在过去，老鼠是大众家里常见的恼人问题，而纸张是他们最喜欢的零食之一，边缘留白是作为安全措施所增加的，这样一来老鼠就会去啃空白的部分，而不会咬掉重要的笔记咯。书本内的页边空白处也是这样，